力吃饭了，我干嘛要吃一味？主播靠实力吃饭了，我干嘛要吃一味？你做思路反而把我自己档次给拖低了。思路反而把我的档次给拖低了，我只能真诚的跟你们讲啊。没给主播关注，点点关注啊！主播就是我现在很喜欢涨一点粉丝啊。这是我主播也是讲实话，每一个关注我的，我都会兴奋3秒钟的。因为主播才玩抖音平台还不到2个月啊，平台刚起步，但是摆摊摆了5年了。哎，炒米粉打包了，看小妹有个打炒米粉。看这边啊，看这边啊，看这边啊，人家在我这里点菜了，看没有？有米粉啊，有啊。有哪？这个。好，香港那个泡面不要买粉。没有包菜。包菜不要。不要啊！主播玩抖音都是靠自己的，都是靠自己的，根本不需要什么花里胡哨啊！要涨粉都是靠自己啊！什么都是假的，自己才是真的，自己才是真的，自己才是真的啊！你信不信我说2句话，就有人点关注？给我点关注的都是我爸爸，给我点关注的都是我爸爸。看你看，是不是兄弟？粉丝不是就来了吗？你看关注了是不是？就这么简单哈，玩平台玩抖音就要，就是玩的这种脸皮厚啊，脸皮薄的没饭吃啊，是不是？也得关注是徒弟。是啊，没毛病吧？主播主打了一个真诚啊！给你们示意一下，这边也能放啊，是吧？放的深度还是两个都有啊。还有更多的哈，还有更多的。好，下一位。没给主播点关注吧，给主播关注都是我爸爸，都是我爸爸啊。给主播关注都是主播爸爸啊。靠实力说话，靠实力吃饭啊！都是大潮的，对，现在这个东西跟什么一样？要么就一直炒面，要么就是一直蛋炒啊。